重庆也7年了，感谢这些家里人的支持。敢把这么大的事业交给他，可能说心中已经赞同他了。来到广州这个陌生的城市，也是兄弟之间大家互相的扶持。在这样的一个氛围里面，我们更想我们的小孩子啊，也多聚在一起。企业创业人都有点佩服他，好些事情啊，交代下你。